首歌它意义很重大，嗯，而且就是其实跟航天也有一些关系，它是我们在看着同一片天空的时候，我想着我们所有的两代人都可以感受到那一份真心和那一份幸福感。在我们的晚会环节当中有一个惊喜，那么这个很大的惊喜呢是来自三位航天员，他们是聂海胜、刘伯明和汤洪波，他们用外太空的全新视角带给我们一份惊喜。外边的人呢，可能每到中秋的时候，他们要考虑的是要不要回家，回家之后跟哪些人一起过节。我们这些人呢，要考虑的都是，中秋那天是在塔架上赏月，还是在宿舍楼顶上赏月。但是好在呢，只有一个月亮，这个月亮呢，是可以我跟我的家人，远在千里的家人，共同去欣赏的这么一个月亮。这就叫海上生明月，天涯共此时。